十大开国大将中，他最受毛主席器重，毛主席临终前还特意接见他。众所周知，毛主席的一生手底下培养了无数的将军。毛主席虽然没有接受过正规的军事教育，但是却在战争年代创造了一个又一个的光荣胜利的战争。因为毛主席的信仰坚定，战略能力无人能及，所以在当时会有一大批德才兼备的将军团结在他的周围。建国后，我军举行了一次盛大的授衔仪式，来为在战争中立下战功的将帅们一一授衔。而这其中，开国十大元帅和开国十大将军无疑是最令人瞩目的。元帅自然不必说，在开国大将中，如果要论对毛主席最忠诚的，当属开国大将罗瑞卿。毛主席在临终前特地召见了罗瑞卿大将，虽然毛主席嘱托了罗瑞卿什么我们不得而知，但是毛主席在弥留之际能召见，足见毛主席对于罗瑞卿的器重。要知道，毛主席一直觉得他身边有一个资产阶级司令部的存在，所以很多将军才在动乱时期被别有用心的四人帮打倒。罗瑞卿在井冈山时期就加入了中国共产党，开始追随毛主席，从此一生都对毛主席不离不弃。他对毛主席的忠诚可以说是十分令人敬佩，即便是后来遭受了不公平的待遇，他也没有丝毫的怨言。甚至在晚年的时候，罗瑞卿的儿子罗源曾经问过他是不是对毛主席有愚忠，罗瑞卿是这样回答自己儿子的，他说对毛主席的信任是直接的，只有跟着毛主席才能活下去，并不是没有脑子。可见罗瑞卿对毛主席的认可度。罗瑞卿在建国之后担任公安部长，是新中国的第一任公安部长，他的一大部分工作是保证毛主席的安全。当时刚刚建国，大陆还留有大批的蒋介石的特务，很多特务的首要目标就是毛泽东，所以罗瑞卿的任务责任特别的重大，毛主席也最为器重他。只要在公开活动中看到罗瑞卿在，毛主席就对安保放心了。当时的毛主席特别喜欢游泳，光在长江中就游了42次之多。1956年的时候，毛主席提出游长江，遭到当时几乎所有人的反对。但是毛主席是有着诗人气质的，他要做的事情根本阻挡不了。罗瑞卿当时为了保证毛主席的安全，已经50岁的他开始学习游泳。晚年罗瑞卿腿上的伤病越来越严重，最后中央决定送他去西德接受治疗。罗瑞卿成功接受手术，可惜第二天却突发心肌梗塞逝世，终年72岁。罗瑞卿的一生是充满着革命、战斗、光荣的一生，他致力于为人民服务，直至终了。